诸位善知识，阿弥陀佛。新年来临，大家都忙着在除旧布新，在佛法上如何除旧布新呢？除旧，大家要学习去除贪嗔痴等烦恼，去除旧有的习气毛病。那布新呢？布新要学习佛陀所教导的戒定慧三无漏学，持戒要赞叹戒、恭敬戒，进而学戒、受戒乃至持戒，将来开发禅定乃至灭苦智慧。最后呢，大家能够信愿念佛，念阿弥陀佛的圣号。阿弥陀是梵文，翻成中华的意思是无量光、无量寿。无量光，光代表智慧，表示智慧无量；无量寿，寿代表寿命，表示福报，福报无量。念阿弥陀佛的圣号，自然能增长我们的智慧以及福报，将来往生净土，毕竟能够亲近阿弥陀佛或无生人。新的一年，祝福大家能够信愿念佛，持戒为本，净土为归，将来都能够往生净土，早成佛道。新的一年，祝福大家新年快乐，阿弥陀佛。